看他怎么跟我们打，知道他一技学了个 Q， 也被消耗了，推线留着。他这样推线，他这波去做也是一个很不明智的选择。他这波应该压我，他压我的话，我会亏点刀。 他不压我的话，我补了四个刀，他亏了，救他一下，58滴血。他反而漏招了，我就漏了一个。 我漏了两个，开了一个眼，就补刀就好了，专心补刀。他这么远程的就补刀，他会急的，好。 踢他一下，再 Q 他一下，算了，没必要 Q 他，只要我们血量保持在1/4之上就好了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 中单肯定不会是妹子呀，他只是这个 AD， 这个 AD 罢了，怎么可能会是妹子？只能点信号，我们前面动不了。没事，没事。 双刀是吧？ 蓝枪被追着砍吗？蓝枪，我操，这一个多，不是这个，我都麻了，为什么对面大爷这么猛啊，兄弟？ 亏死我了，5级了，这打野，不是犹豫了。我一开始想打对面打野的，但是我看对面打野5级了，我就想算了吧，打打左一把，但打左一打不死，8级吧，等6级了。这把遇到了史无前例的逆风局。 才6级打野兄弟啊！这人怕不是个小带，5分钟6级，游一下吧，游一下吧，我现在不打中线，游一下。 他可能不回头，他会刷石头人，刷蛤蟆，但是我伤害不够，他可能会刷蛤蟆，但我们看一下吧，怎么样？觉得他会刷。
他下去，你死不死啊？我也死了，不重要，不重要，重要的杀对面打野，得学学他的锐气了。这么狂，没关系，学学他的锐气，没关系的，重要的，先把鞋子跑快点。 我失误了，你知道吧？我挨这个果实没弹下去，我弹下去的话，但绝对防上也是一样的，我可能能跑。我弹下去的话，我就不用闪现杀这个了。他打不了出去。 你赶过来吗，佐伊？我在等你。什么时候五个人头了呀，兄弟？他上一波不就拿了一个打野的吗？佐伊。 好好好，还行吧，一防一，到了，没有蓝 Q 了。你们看前面有点劣势，但是不怕的。虽然劣势，但是每一波我们都有人头可以换，不是死的不是很干，只是峡谷没了。我猫猫是吧？ 还可以。这是为什么先做鞋子不做850？撑住总是随心所欲的呀。打左翼做鞋子好一点，因为左翼有加速，我们做个鞋子不会被他封灯的太厉害。所以我选择先做鞋子。 他捡了一个屏障是吗？漂亮！我真怕佐伊这波不游走啊，兄弟，真的。来，别再吃饱这一把，吃饱了凑够他，慢慢吃。 真怕你不下去啊，佐伊！我操！我们一塔好像也没了呀。他们有个先锋。这个无敌节奏很紧啊，小戴。 你不 Q 他吗，兄弟？机器人，你 Q 他呀！别带狂了，你先走吧。别带狂，别带狂。
我操！没事没事。 哇，我录两个炮车了，200块，行不行？我要盾，我死不掉，升级了，哇 ，nice， 操！ 12分半，杜城好像不好吃了，对吧？有人帮我打蓝，有人帮我打蓝的样子，我去下路好了。 这个下路都没人去，男娘守塔吧。最后30秒，我要发出我的作用了。20秒，希望船长别守这个塔，船长，我警告过你了。 你要守这个塔，我们就接下两者了。好。啊！啊！把我脑瓜给崩崩的！哎，我操！我都没压出来，被他崩死了，兄弟。 为什么呀？收集者，败了。来来来，600块钱的维克多，德拉斯出错了，不是维克多。 蓝没了，我就剩个 C 级了，先不管了，闷头刷吧。 闷头刷现在，沉淀一下。你还不是我的对手，所以你得有自知之明。我好像现在不是很怕你啊，徒弟啊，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还要再来找我吗？你确定？ 一个亿，再来一个啊 ！W， 哎呦，可恶！这盾太厚了，兄弟。我有助攻没？我一样压你3级的左翼啊！他盾太厚了，真的。他一下，没事没事，对位压3级了已经。 正常来说，我这一个亿他要死的，结果他刷了个盾，让我多踩了一个 R， 我多踩了一个 R， 我就不拿左翼了。等我出一个，我去报仇了，这波。这两条双面很便宜嘛。
他呢？等级跟我一样。哇，很机器人，威慑力十足。 换吧，无所谓的。我成型了。我操，这英雄，这无敌在干嘛？这无敌啊！我猜一下。 这个下塔我一定要拆的。算了，我这波不想跟他打。 先拆吧，我们打个大量的图了，很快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，佐伊，交给你了。说为什么敢这么玩？有闪现是吧？你下把还有闪现的吗？马上16级了。 1800块，少了一点点。没关系，小炮必死无疑的，我活不了。可恶，队友们这么猛。 我一群人不来中，那我猜吧。这一幕似曾相识的感觉，可惜大龙不会掉吧？嗯。 看一下闪电套的我，随便拿兄弟们，别怕了，别怕了，别怕了。听说你射我，别说，德拉斯，我又说错了。三，二，一，啊！ 大陆开一下吧，还是，因为他拍出来。
这波其实不太想回，回不回没什么区别。你猜？下面还有背影。 去不了了，完了，蓝天这不也不在，好像这个龙难道要没了吗？难道？那我换一路吧。 好像应该去打大龙了。这无敌，这个走位不会是来找我的吧？你好大的胆子，无敌啊！别急，我等会我去找你，好吧？ 这一波回家出来，得叫我虚空霸主，不准再叫我卡萨丁。法强我直接翻了一倍，班长无尽。但是你们觉得他这个装备很强吗？确实很强，不过扛不住我一秒钟。 还不做魔方是吧？其实我一个人带就好了。 死！死！团长，我在等你。嘣！杀戮！永远不要跟16级的卡萨丁作对。 结束了，大家。太白熊还想来拍我，哼。